第16课，生词。时候，放假，号，日，假期，打算，旅行，不过，待，回来，以后，表，快，坏，放，这儿，学期，地，日，开始，底，结束，中，寒假，暑假，差不多，小学，中学，大学。绘画，你们什么时候放假？小李，你们什么时候放假？7月20号。假期里你打算做什么？我想去旅行。去哪儿旅行？去桂林，你去吗？我也打算去，不过我先去天津。你在天津待几天？3天。你从天津回来以后，我们再一起去桂林，好吗？太好了。小李，你们什么时候放假？7月20号。假期里你打算做什么？我想去旅行。去哪儿旅行？去桂林，你去吗？我也打算去，不过我先去天津。你在天津待几天？3天。你从天津回来以后，我们再一起去桂林，好吗？太好了。修表要几天？请问修表要几天？1个星期。我这块表坏了，你看能不能修？能修，放这儿吧。几号去？今天是5月3号，5月10号来取。谢谢。不谢。请问修表要几天？1个星期。我这块表坏了，你看能不能修？能修，放这儿吧。几号取？今天是5月3号，5月10号来取。谢谢。不谢。课文，中国的学校一年有2个学期。中国的学校一年有2个学期，2个假期。第1学期从9月1日开始，到第2年1月底结束。第2学期从3月1日开始，到7月中结束。寒假有4个星期。暑假比寒假长多了，差不多有2个月。小学、中学、大学都差不多。中国的学校一年有2个学期，2个假期。第1学期从9月1日开始，到第2年1月底结束。第2学期从3月1日开始，到7月中结束。寒假有4个星期。暑假比寒假长多了，差不多有2个月。小学、中学、大学都差不多。中国的学校一年有2个学期，2个假期。第1学期从9月1日开始，到第2年1月底结束。第2学期从3月1日开始，到7月中结束。寒假有4个星期。暑假比寒假长多了，差不多有2个月。小学、中学、大学都差不多。